对，好棒哎！拉起身上毛毯，哈士奇竟然会帮自己盖棉被，跟主人撒娇，也很厉害。青青，再一个来，一个，好棒。他会不耐烦。你们觉得他很面熟？今年5岁的狗明星阿兜不只拍 MV 广告，还拍过知名偶像剧，人气超高。大声，再大声，小声，啊，好棒！一下大声，一会儿又变小声，拿手招式就是控制歌声。柴犬娜娜是狗界的歌唱天王，还是广告新宠儿？无意间的时候问他说你饿不饿啊？然后就回答一个饿。那我觉得他，那我就觉得说他应该有一些模仿天分。然后就是我亲自模仿给他看，就比如说这是大声，然后就这是小声，然后他就会模仿。对，大概教了2天他就会了。狗明星大集合，可爱指数飙破表。不过特殊才艺都是靠主人训练来的。我就跟他说这个给我，他就知道。你要跟他，然后这个给我久了以后，就把这个给我，然后连接到说晚安。他之后听到晚安，他就知道哦要盖被被。因为他们要的很简单，所以他们也很单纯。当他今天做到，你就一定要给他零食。但是他都帮自己盖，他不是帮我盖。和主人一搭一唱，超卡哇伊的逗趣表情让人目不转睛。明星犬镜头前表现亮眼自然，特殊才艺各有特色，也难怪拥有高人气。记者陈嘉某、邓丽台报道。